AMC Sam Lek Lee Ho. I'm Dominic Gansel, here in Hong Kong to open our first location in Harbour City, Deng Wang Li by Dominic Gansel. It's a capsule collection that is inspired by all the culture, the childhood memories. So I invite all of you guys to come and visit us here at Harbour City. 憑一個 Cronut 聲名大噪的餅廚 Dominic Gansel， 他所開設的餅店遍佈紐約、東京和倫敦，今個月就來到香港，以親切又易記的廣東話譯音 Dominic 命名。可愛的粉色裝潢之中，同時流露出本土茶餐廳特色，創意多多的他，今次就沒有將 Cronut 帶來香港， fans 不用排大隊， 但就有很多款香港独有的蛋糕和鸡蛋咸点，向地道小食文化致敬。还有即叫即制的甜品，呢包柠檬茶可谓陪住好多香港人成长。茶盒外层和饮管都是用白朱古力片做成，内层就是白雀茶 mascarpone 芝士慕斯，配以佛手金乳酪和杏仁饼，可以食到茶味夹杂住芝士的浓郁。 除了面层的菠萝皮不够龟裂之外，整个包都形神俱似，特别是中间斜斜地夹住一片好厚的鲜油，入面用了椰子慕斯和椰子蛋糕去做，牛油其实就是海盐味的 mascarpone 芝士忌廉，配上菠萝青柠热情果果酱，食落酸甜开胃。这个配搭就真的只有你才吃了，青豆、红萝卜、火腿都是用白朱古力做成。 将火腿通粉无限放大，认真盏鬼，一望就谂起茶餐厅。呢件松饼做早餐一流，中西合璧嘅佢，其实同时系萝卜糕，炒蛋背后有虾米、冬菇、腊肉粒。你食唔食得出？其实系用咗鱼均益辣椒酱去调味呢，系咪好搞笑呢？嗱，头先就见到多文力系示范过呢一款即做甜品。 烧糯米丸子咬落去有股焦香，外脆内软，入面系冻冰冰嘅红豆雪糕。经典法式酥皮，我就推介首次嚟到香港嘅人气 DKA Dominic 将面团对角折起几次，再放入冇圈烤焗。哇，出炉啦！顶层就好似酥脆嘅牛角包，但系同时亦都沾满糖汁，入面系一层又一层湿润嘅酥皮。 我鍾意佢面粉味夠濃厚，又酥又軟，食到成台麵包碎係常識啦啩～